谁能想到你这么不禁撩，随便撩你一下你就受不了了。嗯，就这个了。这是我最有的导演，导演的还不错。哎，莫上君，莫上君，这是啥呀？真的好帅呀！传说中一样镜的，对啊。莫上，想到我就宣传，真人。刚那是不是青木上君啊？是啊，你没看错啊！哎呀，太好看了！是吗？对呀。这身真是好看，是的。你当真？要跟着我一同去寻博学？当然。行，不过我也不能白白带着你，你总要为我们的寻人任务出一点小小的力量吧。以灵力，这里没人是我的对手。不是让你打架。那你要我做什么？商君可知道寻人踪迹最要紧的是什么？线索。不对，灵珠。你想让我帮你赚取灵珠？前面有个偏僻之地，半个时辰后我们在那儿会面。那你去哪儿？你不会又要抛下我了吧？半个时辰后见。我以为你又要跑了。哎呀，不会，说好了一起走的，我还得靠你赚灵珠呢。我有办法，挣多少都行。走。商君怕是不知道吧，你光一个背影就能在仙界卖上20个上品灵珠，这半个三界的女君可都是您的裙下之臣，您这般招摇怕是还没赚到灵珠，这整个妖界便知道北海上君来了。那咱们也不能走这样的小路啊。这儿便能赚到灵珠。怎么赚？稍等我片刻。妖界女君果然豪爽又大方。哎呀，青木上君还生气呢。这咱们也是为了找人，对不对？而且你都答应了，我看着也心疼啊。谁能想到你这么不禁撩，随便撩你一下你就受不了了。而且你想想，大家一定不会相信你就是北海上君青木的。现在我真的信了，你不是登徒子，绝对不是。你饿不饿？我们去吃饭好不好？别生气了，而且咱们今天大赚了一笔呢，找人的钱够用了。嗯？哎呦，你是不知道啊，这身衣服在你身上是多么漂亮。那你为什么这么讨厌我？其实不是你的原因，因为你是被景昭看上的人。可我没看上他呀。咱们去吃饭吧，我饿了。